2020年嘅进度中已经拉近尾声，汕头用煤集团再度亮相，汕头大学长庚新闻与传播学院以大小区综合评价信息热度，梳理出2020年汕头十大流行语。从建党八年到三二幺产业新改革，从发展成就平方出框到民生项目提早升级，从体育文理事业惊人爆发。刁民王叔说篇，到市民侯天利一句无病吃底的感慨，新青出路的2020年汕头十大流行语，让人记忆点满满，也交代出汕头城市发展的脉络。伊人有高度，有态度，有温度，也有料、有处、有味。2020年，当国共产党成立100周年，从1922年到2020年，当国共产党嘅百年奋斗，从根本上改变了中国人民嘅在土命运，开辟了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嘅正确道路，深刻影响了世界历史今天。近年来，我市各界兴起学习党史嘅热潮，积极为抗争派识事，增进党嘅初心使命。在此十一月底，创始直逼四十三行动点民生项目，已完成直逼31行。没有共产党，就没有现在的新生活。如今的生活在中国，感觉到很自豪、很骄傲。三挪职，即三线挪的直大商业新改革。三线指新能源、新材料、新直道、电子信息商业。挪的指棒子服装、往古昌邑特色传统商业，直大指大健康商业。2020年八月以来，汕头出现工业历史商业强势合格，无畏高强三线挪的直大商业发展新格局。汕头有基础、有条件、有经验、有人才，还有市场在增加竞争优势，这各企各部门用心努力，汕头再创辉煌指日可待。发改局呢，也将会发挥作为市重点项目总指挥部办公室这么一个作用，挂图作战，强化督导，让我们所有的项目更好的动起来，更快的跑起来，为汕头的高质量发展呢，是蓄积动能，强化支撑。2021年，深山深度合作加速布局，目前已经成效，为汕头测量特区招牌、方法特区活力带来了新机遇，注入新动力。可以预见，通过合作加快形成协家互动性新格局，今后区域协调发展指标机，对广东乃至整个沿海经济拢将起高示范作用。深山合作的话，就是那可以那深度，以科技人才信息。来峨山头嘅传统文化进行一下学习，也希望当成做成年人带来了杰出也机遇。2020年，黄木仲是重点耕作之职。年初，新光目标免费之证无数开店；年冬，目标之证推广至老年人及未成年人；年代，加强站之证耕作启动。目前从此完成全天之证覆盖率已超过80%。现在疫情也比较紧张，就是大家出门的话，就是都要戴好口罩啊，做好个人的一些防护措施，为社会大众也带来更多的方便。2020年，汕头高质量推进交通提升及城市更新，不断增进民生福祉。交通方面，汕雕及直小市交通框形成，获得城市铁路开工，吴昌邑快速通道、汕头海湾隧道推进顺利，市政道路建设探索对症下药正地措施。同时，我市推动东兴社区人气广岛普及工作提速增效，启动东兴社区净水系统铁入改造更厅，推动老旧小区改造，不断提升市民抗震界获得感、幸福感及安全感。跟原来的对比就是比较畅通，然后路面也比较平滑，比较好开。比如黄河路快速通道连接东西，平时最塞车的就是接送孩子放学上学，但是今年通过道路的升级，我觉得在我们家长接送孩子啊上下班放学上学放学这个情况就已经改善了很多。
受长久新冠目测影响，汕头亚青会推迟至2022年12月20号到28号举行。2020年12月6号，亚青会核心导向定向与色彩系统正式发布，主视觉正式亮相亚青会主场馆，向世界传播中国风采，传递汕头魅力。派赛事出发点江城市惠民社，亚青会正坐落汕头再次定向，汕头也将奉献一届别样精彩的亚青盛会。希望明年我们汕头的亚青会能够成功举办，也欢迎全世界的运动健儿到我们汕头来。2020年冬夏，从奥运会到全运会，25岁的汕头者运动员贾思益，到46日来获得奥金，伊也是汕头市会获得奥运双金的跳水运动员。12月，贾思益登上国际泳联年度最佳跳水运动员。体育是城市软实力的重要体现，贾思益的惊艳爆发，为汕头体育创造了又一届令人心潮澎湃的经典时刻，就是为家乡提气，也激发了人们对汕头体育事业的更高期待。汕头是以跳水出名的，例如以前的金沙桑里，到现在的谢思义，希望汕头有更多的运动健将为国争光，为家乡争光。2020年，汕头新影频繁出现到东洋省级及海外媒体平台上，从亚青会主场馆的全球红金刚，到东洋广播电视总台红烧在门会主会场的红烧会馆，再到台西界沃江河大湾区沃柴师傅技能大赛的山海盛宴，坐顶主场的汕头屡屡出框，更多每拍每线客户端就收割了跳跃的骆驼粮和话题粮。2020年10月8号，受台风西子山外围洪流影响，汕头多地降水明显，部分地区积水严重。到汕头用媒集团直接相关新闻报道中，一位村民到记者问及淹水上厉害是咩生肉丝，就回答：无变食得呢。只个典型个调式回答，立即被网友争相转载。每拍相关话题个骆驼粮下界跳一次，引发好多人对潮汕地区饮得食宿个好奇与探究。国家人文历史也以此为由发表文章，不能忍受个最高级竟是无边食得。潮汕人究竟就爱食得？我们潮汕人就是宁可三日无肉，也不可以一日无茶。这表示茶在我们潮汕人的心中的位置是很重要的，也欢迎全世界各个地的那个人们到我们潮汕来吃的。2020年，汕头将文化之光有机融入旅游之光，打造超级文旅 IP。 今年2月，湖南卫视《四海当春》2020全球华侨华人创造大量化文化到汕头设立分会场。4月，红色谍战电影《暴风》离山开拍取景，而此同时电影《四海》也取景南澳。数届相关媒拍活动相继登上热销榜，骆驼粮过亿。2020年，南澳也以其优秀的旅游之光，继续吸引西方游客登上《马鞍湾旅游者之爽》2020榜单，花入上百度地图2020国庆假期出境报告全国热门景区在十位。直播中国也频频播出我们小公园这边的一个街景，包括我们这边的一些那个节目然后呢在这个平台上进行一个播出，使得小公园这张名片的话呢频频的话呢出圈。没错，2020年汕头十大流行语正式发布，指出流行语正式反映过去一年汕头人民对国家发展、城市变化的关心，以及生活积极向上的态度，指出了时代的进步、社会的繁荣。像是建党百年，还有防疫，还有那个深汕协作，那这些词汇的整理，我们发现它背后体现着我们汕头市民对于我们国家民族命运，还有我们政府政策的一个关心。然后还有一类词，像是升级，还有像是那个文旅 IP 这些，我们就可以从中非常深刻地感受到了我们市民对于我们城市发展的一个关心。还有另外一类词汇，像我们潮语的那个我不想加塞，就这类词汇我们整理后发现，就它背后就是我们能让我们
非常深刻地感受到市民对于这种生活的这种积极向上的态度。有一些政治的话语的凝练，也有我们民间的感受啊，就不同的层次都体现出来，甚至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还有方言。现在的话呢，就是非常的接地气啊，既和我们的政治、社会、经济生活的文化生活的这个发展，能够紧密的结合在一起，还有我们本地的这个特别能够让我们的这个市民们，感到很亲切的，这个实实在在的，来自民间的流行语能够集中起来，我觉得这是我们最大的特色。去年至今，或者换称提速，各协各有关方面多处变革，创立组织抗洪，其中就包括沙洲用南岗区抗洪应急饮水工厅。经过两个半月的紧张时间，今日该工厅顺利实行通水，大大满足罗钓地区320多万群众供水紧缺的问题。2020年10月起，我市遭遇秋冬春三季凉旱，如今年全山区道平均降雨量也加上年冬期偏少55%，是汕头市自1951年有气象记录以来降雨最少的一年。其中，朝阳朝南路区换称移为岩洞，水资源岩洞开发，路区8座东兴水库蓄水量比去年同期减少54.5%。如银行供水工厅止水及输水能力有限，日蓄水量达12万立方米以上，路区群众的生活大受影响。这一两年来啊，前期的饮水就很紧缺的。家里面就有时候是山上装水来喝，还有自己挖井。前一阵就是因为干旱，然后也村民饮水的不是很方便，有些就说一两天停水，所以村民有些就要自备水。为此，我市决定实施沙洲用南岗区抗洪应急饮水工厅因用江水改两摆之急。沙洲用南岗区抗洪应急饮水工厅建设内容包括21公里长的输水管，以及装机容量5700千瓦的金灶储水泵站和西路加压站。工厅自10月15号动工以来，市区相关部门面对工期紧、部分节点施工难度大等情况，多次现场打勘。业主单位和施工单位也想方设法攻克技术难关，充分调配人力设备，日夜监听，全力推进项目建设。经过两个半月的紧张时间，工厅目前已顺利实行通水目标。工程通水之后，感觉这个用水都比较方便了。村民都拍手都说好，就说现在让村民用水都非常方便。为了该项目的建设，罗钓乡乡纷纷慷慨改人，共建筑跳过3个月支持工厅建设。为家乡抗洪补经水，贡献力量。无论身在何方，也不管有多少荣誉，都时刻牵挂家乡的发展，也希望社会各界共同关注家乡发展，多为家乡发展出谋献策，投资献智。水是生命之源，没有水我们就没有生命，没有健康。对于这个工程，我们在外的企业家也想感受到我们去年家乡没水老百姓的痛苦。我今天来这里也代表我们在外地的企业家，对这个一个是对这个工这个开闸表示祝贺。接下来朝阳区将全力做好这个工程的后续工作，确保将我们的这个水引入到这个千家万户，保障两朝地区群众用水。近日，天海区一个猪尿囝到开牙祭的时候，不幸将左手脊椎切断，及时送医治疗。然而，因为路途遥远，时间紧迫，猪尿囝的家境一度非常着急，途中只好求助天海警方。得知情况后，民警迅速驾驶警车将猪尿囝送到医院，为猪尿囝赢得了宝贵的危地时间。12月16号下午3点外，天海11岁的猪尿囝小欣到来用刀开牙齿，却不小心将左手脊椎折断。当天就是我
在外面，然后3点左右吧，就是我婆婆就给我打电话说小孩的手指，他是削那个椰子皮，然后就削到了，然后我听到电话我就赶紧回家，开车带他去医院嘛。手指被切断，必须到指定时间来摘食。紧急时刻，小欣的妈妈迅速开车送小欣去医院。这样子，当时路面顶边的车流量非常大，情况如来如紧急。去到天海公安分局巡警大队乌心警务执勤点的时候，小欣的妈妈焦急地向现场民警求助。走到湖心高速的时候，那个车特别的多，然后我就想着，报警能够帮忙解决一下这个交通问题，会更加的快一点。得知情况后，民警立即驾驶警车开道，快速将小欣一人送到天海动物医院就诊。但因为需要时间再食手术，小欣到肝胆包扎伤口后，又到民警的护送下，顶撞伊去下过4:30左右，到达后江区新城骨科医院。车流很堵，很堵的，很难走。我们也是一路开导航查路线，看哪个通，我们就往哪个赶，拉警报警灯，赶着就往这边过来，随后，卫生成功为小欣实施短暂摘食手术。手指缺血，那么缺血的话，组织容易坏死变性。第二呢，就是时间久了容易感染，所以我们就是尽可能早了手术。黄金时间一般就是6个小时以内，最好就是2个小时。那么这个小朋友呢，当时来到我们医院，因为他是由我们的民警同志一路的护送到我们医院，应该说是争取了最佳的一个黄金时期。对民警的及时相助，小欣的妈妈两声道谢，心里可能就会，首先就是放下个7-8分这个样子，就是有安全感吧。最可爱的人，然后就是为人民服务，这点真的是做得非常好。卫生也提醒，断水直播到6小时来零成功指挥，前面一旦发生断水意外，千万卖慌，身体离断伤之后，就迅速止血包扎，妥善保存好断肢断脏，并迅速前往有灾食能力的医院施行手术。另外，日常中家长要做好对未成年脑筋的推广，以免脑筋到使用加多螺丝刀等器具的时候发生意外。一轮寒冷空气的水雷，或此次脑筋的气温稍有回升，自后日就将迎来2022年元旦，天气情况又将如何呢？记者从此气象台了解到，元旦假期或此天气总体晴好。自落日天星行而不减，路面顶边的摩托车骑士行人等，在街拢穿着了棉大衣、羽绒服，有街坊围着了围巾，把狗的人猫到咪咪。日到了日头，气温回升到20摄氏度左右，太阳也出来露露亮，让人体感舒适。山头气象台预测，元旦假期受热的空气影响，或许天气总体晴好，大部分地区将阳朔之阵比较舒适的天气。元旦假期期间，我市持续受冷高压脊的影响，以多云见晴的天气为主。白天阳光充足，还是适宜大家出行活动。需要注意的是呢，早晚偏寒凉，最低气温在13度左右，要提醒大家注意添衣保暖。具体天气预报为1月1号元旦，多云改晴，13到20摄氏度。1月2号晴改多云，有轻雾，13到21摄氏度。1月3号晴到多云，14到23摄氏度。气象部门提醒，元旦假期天气较为干燥，市民还要注意居家用火用电换窗。日海面风浪又大，市民进行滨海旅游也要注意换窗。元旦期间，这个空气还是比较干燥的，大家要注意森林防火啊。另外一个注意居家的用火用电安全。汕头附近海面在假期期间持续有6到8级的东北强风啊，滨海旅游、海上交通的作业需要注意安全。方便控制就跟配理社保卡任务，推动公共服务更顶会，实行社保卡任务直暂时配理。自2022年1月31号起，往南社所甲社保经配机构配理社保卡任务，将转移到各下层银行网点配理。
根据行政模式，往期69个南社所甲8个社保监管机构受理居民甲浙江新年卡业务，下载银行网点受理社保卡跨时补卡换卡、平白修改登记业务甲注销业务，市民办理不同业务需前往不同网点。为实行社保卡业务即暂时办理，自2022年1月31日起，往南社所甲社保监管机构办理社保卡业务，将转移到各下载银行网点办理。由12家下载银行502个基层服务网点提供社保卡申请、跨时补卡、换卡、平白修改登记业务甲注销等即暂时业务办理。而且社保卡所有业务拢好实行创新就近通配，同时我市12家社保卡下载银行共开设有98个快速支卡服务网点，覆盖6区一县。快速支卡服务网点好实行社保卡快速支卡立定可取，到急需用卡的情况下，客户可前往快速支卡网点申领社保卡。部分下载银行针对高龄老人特殊群体，可提供上门服务。继续加强业务培训，提升业务经办能力，不定期组织合作银行经办人员进行一站式业务培训，提高业务人员对社保卡业务掌握程度。据介绍，社保卡下载银行主要受理社保卡新申领、补卡、换卡、跨时改跨、信息修改、商品更换、金融账户激活、职能职卡清理、注销等各类业务。其中，信息修改、商品更换、金融账户激活、注销业务，属本人至社保卡光亮银行指定网点进行办理。市民可通过登录广东南社网上服务平台，关注汕头南社公证号，到山顶办理社保卡新申领、补换、跨时改跨、进度查询、咨询等业务。发展社保卡创新应用，优化自发卡流程，实现群众少填少跑快办。通过利用网站、微信公众号、电视、自助终端等途径，加大第三代社保卡包括电子社保卡发行和应用宣传，积极回应群众关切，满足群众用卡需求。近日，一段有关山东青岛平度红山镇单位之际辱骂新犯群众，并威胁有直播种方法去行使伊自制的视频，到网络流传，引发广泛关注。目前涉事之际，已被停职调查。隔窗平度之乐。王伯龙是从武力、木力、能力、财力、政力拢好的去，我有直接整方法去行事伊个囝。我不过现在我唔愿意去用起错方法。起错眼个出自一个定单位自己之口，人名人能大跌眼镜，耳聋轰轰叫伊，伊如果来较大个官位，根据当地个情况通报。网民反映，平度市红山镇单位之际行李多做群众工作的时候，方法简单，言语失当，作风粗暴，造成不良影响。问题发生后，平度市委交代同事已对行李停职调查处理，并令其向当事人赔礼道歉。平度市委已成立调查组对事件进行调查，将依法依规处理。此起事件暴露出来是个别干部简单粗暴脱离群众的工作责控，也折射出某种扭曲测绘的狂乐观。伊能命令的后果警示着广大干部，不管身居何位，官职大帅，官员作为人民公仆的对食，拢不能平。自始至终，拢一堆超登狂乐的赖安保持警卫，闪现归还荧光。下级的干部要主动拉近甲群众的距离，互相体察民情，为人民群众判息事，而不能默无发迹对本职工作疏忽懈怠，到群众面前损官威、摆架子。政府官方要不遗余力地为人民服务，捍卫群众利益，改革老百姓的难题，定是政府的责任和担当。
许多掩盖门对打压空前的干部，唔但让百姓寒心，又会滋生出各种假则威、不则威、乱则威的惊情乱想。各地应严把应难关，加强内外保监督，及时查处害空之弊，以免该空前利益带来损害。